为什么支扩可能导致咳嗽咳痰？支扩说白了就是支气管和小支气管反复发炎感染，时间长了，这些管子可能被撑大变形，而且很难恢复到正常的状态。另外，如果支气管被肿瘤堵住，有异物卡着，或者附近的淋巴结肿起来压迫到了，也可能让支气管里的压力变大，慢慢撑得越来越宽。支气管一旦扩张，麻烦事儿就来了。首先，支气管可能分泌更多黏糊糊的痰液，让人忍不住咳嗽咳痰，而且炎症还会刺激支气管里的神经，一刺激就想咳嗽，咳出来的痰又会继续刺激呼吸道，让咳嗽更厉害。有的患者除了咳嗽咳痰，还会出现痰里带血，甚至大口卡血的情况。要是再碰上呼吸道感染，还会发烧，浑身没劲儿。所以，要是发现自己有这些症状，千万别拖着，赶紧去医院。医生会根据每个人的情况制定治疗方法。痰特别多的，医生会开点化痰药，让痰液稀一点，容易咳出来。要是检查发现有细菌，就得吃专门的抗生素。要是喘气费劲儿，呼吸不通畅，医生可能会让用雾化器，吸点能让支气管放松的药。要是规范治疗后症状还是控制不佳，严重影响生活，比如走几步路就喘得不行，那医生就会考虑做手术。病人日常要注意适当多喝水，学会定期排痰，可以用枕头把屁股垫高，让家人帮忙拍拍后背，把痰震松了咳出来。还要注意保暖，天气冷了出门一定要戴上围巾口罩。容易感冒发烧的人可以去医院咨询医生，看能不能打预防呼吸道感染的疫苗，减少发病次数。你都了解了吗？